无聊的男孩突发奇想，将播放音乐的耳麦扣在了父亲视为宝贝的鸟蛋上。紧接着，有意思的事情发生了。他唯唯诺诺地跟父亲说自己不小心闯了祸。看着已经破壳的鸟蛋，父亲不仅没有责怪他，反而很是兴奋地说：“你就准备好当父母吧。”随后，他先让托马一起换了衣服，然后拿着喇叭来到了小生命的面前。这些刚破壳的小家伙会把第一眼看到的人当做自己的父母。看着第一个小家伙钻了出来，父亲赶紧把托马喊到一边，然后小心翼翼地将其放到了托马的手中。由于刚出生的小不点身上还黏黏糊糊的，托马表现得一脸嫌弃。殊不知，在不久的1个月后，他将和这些大雁一起翱翔于天空，谱写一段史诗般的佳话。托马的父母很早就已经离婚，他则一直跟着母亲在城市生活。由于母亲工作繁忙，不能时常盯着他的生活和学习，导致他成了一个不折不扣的网瘾少年，每天不到中午绝对不起床。如今正逢假期，为了让托马远离电子产品，母亲决定把他送到父亲所在的乡下住上一段时间。就连母亲的新男友也不忘附和道：“那里山好水好，风景好，有海也有阳光。”但托马却表现得十分抗拒，因为在他的印象里，父亲克斯蒂安就是个名副其实的怪人。他是名气象学家，长期致力于拯救濒危野生动物。近些年来，由于人类的大肆扩张，候鸟祖祖辈辈的迁徙路线受到严重的威胁。对此，他研究出了一条危险性较低的安全路线，并计划驾驶轻型飞机引领一批野雁完成新的迁徙活动。但主管此事的巴黎博物馆馆长却否决了他的提议。市政府已经彻底切断了这方面的拨款，比起保护大自然，眼前的盖楼和就业才是重点。况且这计划太过于天方夜谭，几乎难以实现。从办公室被赶出来后，他并不愿意放弃。秘书是他的老熟人，他只用了一个眼神，对方就瞬间心领神会，立刻叫上同事一起出去喝咖啡了。他则偷偷地顺走了公章。刚走出博物馆，一名女记者追了上来。原来他刚才听到了克斯蒂安和馆长的谈话，他很支持他想要拯救濒危物种的做法，并想主动给他提供帮助。然而克斯蒂安并没有接受他的好意。随后他驱车回到了大本营圣罗芒，这里气候宜人，有大量的湿地，最适宜野雁安家。刚一回到家，他便开始着手准备，首先缝制好鸟袍，再用偷来的公章伪造一份文件，接着用这份文件从好友那里申请来了20颗野生白额雁蛋，将它们全部放进孵化箱后，又不断地给它们播放引擎声的轰鸣音，目的是让它们提前熟悉这种声音，以便日后跟随飞行。次日早上，一只大雁刚缓缓地将太阳拉出地面，圣罗芒就迎来了3位特殊的客人。看到不远处穿着古怪衣服做着奇怪动作的父亲，托马显得十分的抗拒。也许是因为分开太久，父子俩多了几分生疏。刚坐下，托马就想联网玩会游戏，结果却被告知害怕辐射对鸟蛋有影响。父亲昨天才刚把 WiFi 给拆了，穿成这样也是为了能第一时间跟小雁建立信任。母亲和男友都认为父亲的想法太过天真，但也不好多说什么。送别了母亲之后，这里就只剩下托马和父亲。接下来几天，对于大城市娇生惯养的托马而言，无异于身体和心灵的双重煎熬。不能上网打游戏，白天蚊子咬，夜晚睡觉老鼠吵。他想尽办法想回去，但手机没有信号，母亲的电话也一直都打不通。然而让他最不能理解的是，父亲每天陪伴那些鸟类的时间，远比他这个亲生儿子还要多。这天四处闲逛的他无意间来到了鸟蛋孵化间，当他看到孵化箱中的一个鸟蛋竟然在动，接着便发生了开头的一幕。次日，这些小家伙的羽毛被风干，看起来毛茸茸的，但有一只小雁的羽毛却明显与众不同。托马对这只特殊的小雁喜爱有加，并且给它取名为阿卡。看到父亲组装要带大雁飞行的简易飞机，这顿时吸引了托马的注意。他恳求父亲能教自己开飞机，父亲答应教他2、3个飞行的技巧，但前提是你能帮我喂养小雁。听到这，一向不愿干活的托马爽快地答应了下来。接下来的时光里，托马真的充当起了雁妈妈。他不再睡懒觉，不再玩游戏，每天8点就起来给小雁们喂食，然后带领它们到处玩耍。渐渐的，他在这群小家伙身上倾注了越来越多的感情和心力。这天，父亲走过来向他道歉，原来是当初好友不小心把蛋搞混了。阿卡是白颊黑雁，并不是白额雁，由于不能跨物种混养，我们必须送走它或者隔开。但托马坚决不同意，父亲不忍让孩子伤心，只好妥协。为了让雁鸟们熟悉发动机的声音，托马每天都用割草机带着它们不停地转圈。这些小雁都已经把它当成了妈妈，全都一晃一晃地紧紧跟在他的身后。人与动物和谐相处的画面不禁令人感到温馨治愈。这晚，父亲为托马斯讲述了即将带领雁鸟们飞行的路线。他要从目前所在的法国驾车载着雁鸟一路北上，到达2000多公里以外的挪威北部的自然保护区，然后再驾驶飞机带它们一路飞回来。
托马很疑惑，用飞机带他们飞到那里不是更方便？父亲解释道，迁徙的鸟类会记住他们第一次飞行的地方，而不是他们出生的地方。为了让他们把那边作为栖息繁衍的地方，必须在他们会飞之前开车把他们带过去。之所以不带他们直接直线飞行，是为了绕开狩猎区以及人类活动聚集的地方，这就可以最大程度地避开他们会遇到的危险。这也是我花费了多年的心血才研究出的最佳路线。只要燕鸟们跟着飞一次，他们就会永远记住这条路。随后他们会年复一年地沿着这条路线从北向南迁徙。如果燕鸟们能逐年增加，那么这个种群就会得救，而这一切也将归功于我们这些傻子。听了父亲的讲述，托马仿佛有了新的信仰。这天，母亲和男友一起来看望儿子。当看到儿子坐在飞机上，他显得十分担心。克斯蒂安劝他不要紧张，飞机还没有安装机翼是不会起飞的。随后他放出笼子里的野雁，他们一听到托马的声音，接连跳进了水里，扭动着毛茸茸的屁股，奋力地朝他游去。托马随即启动引擎，在水面缓缓滑行，野雁们就在后面如影随形。父亲看到这一幕十分的激动，他兴奋地大喊：“你们相信吗？他们才3周大，我敢保证我们一定能成功。”那一刻，他脱下帽子，眼睛里全是温情。没多久，托马也跳进了水里。小家伙们争先恐后和妈妈在水里嬉戏打闹。此刻，清风撩动起层层波澜，水面入境温柔是你，夕阳正好最是动人。因为路途遥远，出于安全考虑，母亲不同意托马参加这次行动，但父亲和男友都认为他应该出去锻炼一下。最终，母亲只好同意，但前提条件是绝对不能上飞机。父亲当面答应了下来。然而前脚刚把他们送走，后脚他就开始教托马如何驾驶飞机。托马很聪明，领悟能力也很强，很快就掌握了飞行的要领。没多久，飞机擦着水面腾空而起。放眼望去，云到天边天作岸，云到尽头云相依。再低头俯瞰，天在水间水如镜，光在山间最心甜。父子俩就像一对大雁在碧空翱翔，两旁小鸟作伴。父亲说，想要驾驶飞机，首先要驾驭它，再把自己交给他。托马谨记这句话，终于在试降几次后学会了降落。傍晚，夕阳西下，晚霞弥漫，给予圣洁的光刺破云海，指引着鸟儿双双归巢。母亲看着传送来的视频，忍不住笑出声来。里面的儿子虽然瘦了，但也变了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他们便踏上了征程。第一站是为父亲提供燕丹的好友这里，野雁们要在这里接种疫苗并植入晶体。因为混物种迁徙是鸟类的大忌，好友想要把阿卡留下来，然而托马依然是坚决不同意，好友也只好妥协。好友加入他们一起出发前往目的地，开上轮渡，越过海峡，穿过小镇，驶过石桥，一路欣赏着绝美的风景。三人顺利地到达了挪威的检查站，在这里伪造的文件派上了用场。检查站的负责人看过文件后表示，这些燕鸟必须要采集血样进行禽流感检测，这大概需要8天左右的时间。在此期间，燕鸟们必须关在笼子里，直到检测结果呈阴性才能把它们放出来。于是他们只好来到放飞燕鸟的预定地点等待。好友看到周围的一切，突然触景生情。随后他向托马讲述了不能让白额燕与白颊黑燕在一起的原因。多年前，他们曾尝试把白额燕的蛋放在白颊黑燕的窝里，让它们养育白额燕，并教会它迁徙，以此来脱离濒危的境地。然而那时他们并没有得到许可，这里的负责人甚至直接杀死了白额燕来防止混种繁殖，这便是他起初不愿意带着阿卡的原因。托马听后表示这次一定会成功，好友也相信，因为他知道可斯蒂安会全力以赴。他们在原地一直等了整整10天的时间，还是没能等到检查站的信息，害怕燕鸟们的印记会消失，父亲有些等不及了。接着他不顾好友的阻挠，私自放出了全部的燕鸟。此时小家伙们已经羽翼渐丰，他们挥动着翅膀开始遨游在广阔且自由的碧空，时而低啼，时而齐鸣，划破原野无边的宁静。父亲激动地说，这是他们的第一次飞行，从现在起这个地方已经深深地烙印在他们的血液里，明年他们将会返回这里筑巢繁殖。随后父亲启动了飞机，开始了这场前无古人的领航。然而野雁却根本不为所动。就在三人百思不得其解的时候，检查站的人开车赶了过来，他们首先带来的是燕鸟们的禽流感检测均为阳性。父亲解释道，他们刚打过疫苗，肯定都是阳性。然而工作人员却不愿听他的解释，随即又抛出了另一个更加致命的信息，我们已经联系过巴黎博物馆，他们根本就没有批准过这个项目。直到这时，好友才知道了父亲伪造文件的事情，这下事情闹得有点大了，这也意味着这群燕鸟会被监狱，甚至会被杀死。得知真相的托马不愿意接受这个事实，这次飞行不仅对这些燕鸟们很重要，同样对于陪伴了他们一个暑假的托马也很重要。于是他决定自己领航，在没有任何人同意的情况下，他擅自发动了飞机。当飞机起飞的那一刻，燕鸟们也全都跟着飞了起来。这时好友才突然明白过来，燕鸟跟随的一直都是托马，而不是飞行器。就这样，托马带着燕鸟从众人头顶划过，他不顾父亲声嘶力竭的劝阻，开启了一段浪漫且充满冒险的旅程。
这是托马第一次独自飞行，他紧张到手心冒汗，大口地喘着粗气，但很快他就强迫自己镇定了下来。有条不紊地检查了飞机的各项指标后，他又看了看身后的燕鸟们，发现它们也都安全地紧跟在身旁。飞行了一段时间后，他准备找个地方休息下，而此时他的脚下正好有一片适合降落的湖泊，于是他默念着父亲教给他的诀窍，先驾驭它，再把自己交给他。在这句话的指引下，托马成功降落在了湖面，燕鸟们也都个个紧随其后地落入水中。恰在此刻，父亲打来了电话，为了保留导航所需的电量，他直接挂断，并开启了飞行模式。随着夜幕来袭，托马选择在岸边休息。次日天刚蒙蒙亮，托马就被燕鸟的骚动吵醒，起身查看，才发现不远处有一只虎视眈眈的猞猁，它的眼睛冒着凶光，摄人心魄。托马顿时慌了神，但很快又鼓起勇气开始嘶吼，就像一只保护幼崽的鸟妈妈一样。猞猁被这股气势所震慑，转身消失在了丛林。意识到此地不宜久留，托马带上燕鸟们再次启程。另一边，父亲和好友都被带到了警局，因为违规放生，他们将被当地法院指控。但现在父亲根本不在乎会不会坐牢，他只关心自己儿子的安全。此时他的内心满是悔恨和自责，他不该让儿子因为这事而陷入困境。次日得知消息的母亲第一时间赶来，她愤怒地责备父亲没有信守承诺，不仅让托马开飞机，还不知道他去了哪里，甚至是死是活都无人知晓。而这边的托马虽然一路平安，但经过一段时间的飞行后，油箱即将见底，他赶紧向下环视了一周，发现了一个小镇，于是调转方向便开始降落。经过这段时间的飞行，他已经对飞机的驾驶了然于胸，顺利且平稳地降落在了湖边。刚一落地，就有一个年龄相仿的女孩走了过来，看到托马开飞机带着燕鸟，她非常的好奇。虽然两人语言不通，但也能理解个大概。在好心女孩的帮助下，托马不仅补充了食物，还顺利地加满了油。吻别了这个善良的小女孩后，他带着燕鸟再次启程，飞上了高空。看着眼前这神奇的一幕，女孩一边激动地挥手跟托马告别，一边用手机将这一切都拍了下来。视频传到网上后，瞬间吸引了很多人的关注。当记者看到视频后，第一时间给父亲打去了电话。父亲得知这个消息后，激动地叫来了母亲一起观看儿子的视频。三人顿时喜极而泣，他们的儿子还活着，燕也一只没少，都跟着他飞。而此时的警察也根据视频锁定了托马的位置，并偷偷将消息告诉给了检查站负责人。随后负责人就根据线索紧急追了过去。然而他们刚走，就收到了燕鸟儿子检验为阴性的通知。当被释放的父亲和好友刚走出警局，女记者也刚好赶到了这里。她只是对着父亲的手机简单操作，只要托马开机就能立马获取他的位置。父亲和好友出发去寻找托马的下落。另一边，托马正在休息时，雁群突然躁动了起来。原来负责人根据定位和托马升起的烟，很快便锁定了他的位置。看到正在赶来的几人，托马迅速发动飞机，在负责人愤怒的眼光中扬长而去，再次为负责人留下了一个远去的背影。轰鸣的声音由远及近，脚下的森林仿佛被唤醒。托马和雁群飞过湖泊，掠过山脊，沿途绿绒似毯，云坠水间。他们一路涉足，一路留恋，一路成长，砥砺向前。当雁群的速度和飞机的速度一样，两者相对静止时，托马会伸出手轻柔抚摸它们的羽毛。此时此刻，夕阳映脸，他的眼里充满了光。降落在一座无人的小岛后，托马用手机记录下了这美好的一刻。他仿佛是这里的国王，这就是他的岛，远离喧嚣，无人打扰。当无法得到好心人帮助的时候，他就会带着雁群进村实施零元购，不仅能搞到食物，还能搞到飞行的汽油。当搞定这一切后，他给父母发去了信息：你们不用担心我，我会带领雁群安全的回去。母亲立刻回电过去，想让他先找地方降落，可托马的手机再次转接到了语音信箱。此时的父亲突然意识到一个问题：托马要回法国，必然要飞越北海，而海上天气变化莫测，也很容易失去方向。根据 GPS 的信息来看，托马已经来到北海上空，此段是这次飞行最凶险的路段，只要遇到危险，结局就是葬身大海。一想到可怕的后果，几个人的心情就无比沉重。而这边的托马情况却是不容乐观，前一分钟还艳阳高照的天空，转眼就乌云蔽日，电闪雷鸣。恶劣的天气仿佛是一头暴怒的黑色巨兽，托马和燕鸟们飞行在其中显得格外渺小。强大的风力瞬间打乱了燕鸟们的队形，托马没有任何选择的余地，只能冒险飞进乌云之中。霎时间，大雨滂沱，强风不断冲击着飞行器，似乎要将它扯碎，丢进海里一般凶猛。雷电就在身旁闪过，上方的一束光亮引起了托马的注意。托马抓住机会，奋力推动操纵杆，让凶猛的强风当作帮手，推着他脱离了险恶的暴风雨。就这样，托马穿透云层来到了乌云之上，燕鸟们也随着他一同来到了云层上方。托马数了几遍，发现阿卡不在其中，他大喊着，就像是失去了最心爱的东西。也许是听到了妈妈的呼唤，后方的云缝中，一个小黑点努力扇动着翅膀向他靠近。因为羁绊绝境逢生，托马温柔地将它放进了自己怀里。没多久，母亲这边终于收到了最新定位，这就意味着托马已经飞越了北海。
面对这个奇迹，三人一时间激动无比，他们立马启程赶往好友的住处。而通过网络的传播，托马现在有了很高的人气。路过沿海的城镇时，人们都在称赞他的勇气。看到托马降落在附近，渔民们都争相提供帮助。托马把休息好的阿卡放回同伴身边，而他自己却因长时间的飞行开始神情恍惚。看着托马疲惫不堪的样子，老板免费给了他一些饼干，又让伙计给他把油箱加满，助力他走完接下来的路。得到众人的帮助后，托马和雁群才得以再次出发。天地悠悠，清风习习，少年听风，雁声断秋。夕阳西下，分不清是大地投入了晚霞的怀抱，还是晚霞闯入了山与天的世界中。茫茫天际，只有托马和雁群奔向下一个黎明。次日，在飞过一条清澈见底的河流后，他们降落在了好友叔叔的家门前。父母三人早就提前等候在这里，没想到托马因长途跋涉导致脱水严重，连飞机都没下就直接晕了过去。一连睡了20多个小时后，托马才从医院醒了过来。一睁眼，他没关心自己，而是关心燕鸟们都在哪里。父亲告诉他，燕鸟们都很安全，但现在这场闹剧该终止了。接下来，燕鸟们会被剪掉羽毛，否则他们终生都将在笼子里度过。托马对父亲的做法无比失望，但经过这次的惊险经历，父亲十分自责。他再也不想让托马冒险飞行，因为母亲是从一开始就反对这件事情的人，所以把飞机的钥匙交给他应该最放心。然而让父亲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刚拿到钥匙，母亲就悄悄给托马办理了出院手续，然后让他开上飞机再次起航。当父亲发现的时候，为时已晚，因为母亲见证了托马的改变和成长，也明白托马对爷爷们的感情。他知道，如果把燕鸟的羽翼剪掉，也意味着把托马的梦想翅膀也一起剪掉了。总有一天，孩子会长大，会跟那些大雁一样，离开父母建立的温室，去到一个没有父母的地方打拼生活。哭过、累过、哭过、笑过，才能懂得什么是真正的人生。这次作为母亲，她选择站在儿子这边，让他去走自己的路。一味的宠溺和保护，只会让他迷失方向，找不到真正的自己。很快，托马的事迹登上了各大新闻平台，引发了人类对环境的关注和反思。事已至此，挪威和巴黎方面也决定不再追究此事。夜晚，一家人都在湖边安营扎寨，明天就会奔向最后一站，那就是他们的家。清晨时分，山雾袅袅，飞机吹破静谧湖面，一排排浪花徐徐荡开，野雁舞动翅膀，紧紧跟随。有人在托马的途经处用麦田写出了托马真棒的鼓励标语。一时间，托马成为无数孩子心中的英雄。迁徙的最后一段，父亲和母亲也开车跟在后面，为托马和雁鸟们保驾护航。碧海蓝天之上，托马关闭了引擎，依靠气流向前滑行。那一刻，整片天空只剩下风的声音。他张开双臂，就像一只真正的野雁翱翔在如此纯粹的世界。它们时而是天边翱翔的雁群，时而又像海里扬帆的小船。在圣罗芒海边，人们翘首以盼，期待着英雄少年的降落。托马出现的瞬间，人群立刻沸腾起来。但托马并没有选择在这里降落，而是跟众人打过招呼后，飞到了燕鸟生长过的那片湿地。因为这里是梦想开始的地方，只有回到这里，燕鸟们才算真正完成了迁徙。父亲立刻猜到了托马的小心思，他拉着母亲快速跑到了家门前，随后一家三口紧紧地拥抱在了一起，尽情享受着独属于他们的时刻。晚上，市长为托马一家举办了庆祝晚会，所有人都为他们的壮举由衷地感到钦佩。但电视中博物馆馆长的发言却给他们浇了一头冷水。他说，人为的带领野雁迁徙只不过是一次动物训练，如果这些野雁不能自己回到挪威的自然保护区筑巢，那这次行动将没有任何实际意义。6个月后，托马一行人再次来到挪威，来到雁鸟们第一次展翅飞翔的地方。他们等待着雁鸟能不自飞回这个地方，可接连等了很久都没看到雁鸟的影子。父亲安慰托马说，即使不回到这里，那他们也至少获得了真正的自由。就在托马不抱有希望时，忽然心有所感，望远镜里那些魂牵梦绕的雁群翩翩而至。他兴奋地大喊，是阿卡，他们回来了！爸爸，你快看，远处的好友和父亲相拥而泣，我们成功了，真的做到了。此刻微风不吵不闹，红尘不喧不扰，再相逢，温柔是他，感恩是你。给我翅膀是由导演尼古拉瓦尼埃执导，让保罗·卢夫和路尔斯·瓦兹奎兹领衔主演，上映于2019年的冒险类电影。影片由真人真事改编而成。托马原本是一个重度网瘾少年，但被母亲强制送到乡下后，他从致力于拯救濒危雁鸟的父亲那里，发现了更有价值和人生意义的事情，那就是亲自带领雁鸟完成更为安全的迁徙活动。而他也在经过精心的准备和训练后，克服了途中遇到的种种困难和阻挠，成功带领雁鸟飞越数个国家，完成了别人认为不可能完成的伟大壮举。影片主人公原型是法国气象学家克里斯蒂安·穆莱克，他从1995年开始驾驶轻型飞机，帮助10几种鸟类完成了安全迁徙。他也因此被亲切地称为鸟人。
影片将原型的成年人改编成未成年男孩，意味着保护生态的重任应该由年轻一代持续努力。然而，如今的青少年不仅不关心生态环境，甚至都不在意自己的真实生活，只是一味地沉溺在虚拟的网络世界，浑浑噩噩地消耗着大好的时光和青春。父亲说，无线网络的辐射会伤害夜鸟蛋，可无线网络同样也侵蚀着人类青少年的精神世界，这很难不让我们反思，科技发展到底对世界产生了多少负面影响。当然，我们不可能阻止科技的进步，只是在社会高速发展的过程中，希望我们能时刻警醒自己什么更加重要，不要在急速的发展中迷失了方向，更不要用有限的生态资源去换取一时的成功和风光。我们应当时刻谨记，土地从来不是我们从祖先那里继承来的，而是我们向后世子孙借用来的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分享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点赞、评论和转发。我是鲨鱼，期待与您的下一次相遇。